氛围，然后大家就没有。他其他非常多，跟小朋友很亲。小朋友让他出去里玩，姐姐呢？我姐姐有我呢，好的，要不要？哎呀，唔该晒，唔该晒。你坐呢度啊？坐啊，你坐呢度啊？要唔要？哎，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啊，唔该晒，唔该晒。我冇睇见佢，因为我都看到佢个，有咩害羞？我就因为我就过身啦，你唔知怎么嚟。我家这个，就济南有。我初中的时候常常坐，然后我也喜欢坐这个地方。初中就有双层巴士吗？是观光吗？还是？就是正常的公交车。有，就是我回家坐的那一路，它刚好是双层。哦，这样子。对。就很爽，然后我下课那个点就还不到高峰期，因为初中嘛，然后就可以坐在这里。其实我们是因为我觉得去那个日本的话，看我看日本很多很震撼。啊，对，那里是很好看。那我们去澳门好吧？去澳门，我都可以。鹤嘴村里很多狗。鹤嘴，那真的怎么办？我很怕狗，我站不起来了。不要怕甲鱼，甲鱼很轻微。我确实大概有个五六只。没关系，真的红酒吗？确实狗腻。公众化的部分班次已经确认，请留意。
本班次找机可去，详情留意乘客通道或西方网页。听我的同学说，他们三个男生没有喝过他一个女生。这样子，下次你躲着他一点。我只知道姓黄，但是我不知道叫什么。叫姓黄，再躲着点。但是我拼，我现在一杯啤酒就不停的酒量。上次我们是那个康姐和三个女生也是这么一杯啤酒的，我要把我们这个量打上。我那我是真的以为他也是几，就这个路啊？叫什么？现在没叫。那我不同学，我得叫中文名。注意一下好吗？啊，可以。他在生气。对，一杯就对，全都不知道。因为我猜就是会来这儿上研究生的，然后三个女生应该都是那两所学校的，不是省实验的，就是外国学校。然后那个，然后他那个，然后他中间走路，他发家务。啊，不是，那就不是。然后就哪都不想去。然后今天是情人节，那个珠宝交换，我都不知道坐坐缆车上去，坐缆车下，然后就说累，然后还把脚崴。有一点点苹果红吧。
感觉。冻到这个太高太大了。
错车了。
哎，好多我们怎么去喝嘴了？哦，他先到喝嘴，再到石桥，喝进去好好喝。真好。纽扣的味道，就是潮水退去，那就是。这是贺嘴，贺嘴在这下，贺嘴在这下。对，我在十二点。我们好像当时在这儿上的车，就是回去的时候。好呀，买药吧。啊，注意到。哈哈，太激动了，太逗了吧？对。感觉看起来像。
Thank you.
话都是一样。
I realized that
啥？第九十七次是集中着降低部分单词，少经费用。